8月11日，中国花样滑冰协会与加拿大著名教练布莱恩·奥瑟教练团队正式签约。在未来几年，奥瑟及团队成员将定期来华，参与中国队运动员的指导和教练员的培训，帮助我国在2022年北京冬奥会取得好成绩，并发掘有潜质的花滑选手。在今年4月份，中国花滑队透露，教练组考虑让金博洋在中方教练的带领下前往加拿大与奥瑟团队合作。遗憾的是，这个计划搁浅了，原因是金博洋对国内的训练环境和训练方式更加熟悉和习惯，暂时放弃跟随奥瑟团队训练，也不会像其他几位男单选手一样海外训练。中国花样滑冰协会尊重金博洋的选择，奥瑟遗憾地表示，中国花样滑冰协会曾多次和我沟通，很遗憾金博洋这次不能到我们的团队集训，他是一位很有天赋的选手，我相信我们能够帮到他，但我们尊重他的想法。奥瑟可以说是当今世界花样滑冰界最成功的教练，温哥华冬奥会女单冠军金妍儿，两届冬奥会男单冠军羽生结弦，世锦赛冠军费尔南德兹都是奥瑟的得意门生。今年平昌冬奥会后，俄罗斯花滑名将梅德韦耶娃也投奔奥瑟门下。奥瑟团队除了出色的技术表演指导，还在音乐、服装和对打分规则的理解等方面均有独到之处，引领着世界发展的潮流。因此，在很多专业人士和冰迷看来，作为我国男单一哥的金博洋放弃与奥瑟团队的合作是非常可惜的事情。